琴还有简单的乐器，唱着泰鲁格族的勇士歌。这位女学生一点也都不紧张。这是台北市原住民族教师协会举办的2014年青少年艺文展演，以及北区大专生族语创意歌唱比赛。来自东华大学语传系泰鲁格族的学生说，因为爱唱歌，所以想要借由歌唱来学习族语，希望可以让我的族语的能力越来越好，借由唱歌方面这样子。另外还有台大社工系的排湾族的学生说，今年趁着暑假在自己的部落来役，跟着长者学习传统歌谣，让他下定决心一定要学会，并且要让更多人听到。除了跟其他的就是喜欢文化、喜欢各自古调的朋友分享以外，也希望让大家知道我们来役的歌，让大家听见我们来役的歌有多么美。主办单位表示，每年都会举办族语歌唱比赛，不过对象主要是针对国中小学的学生。今年首次举办大专院校的比赛，目的就是希望让大专生离开家乡之后，来到都会区不要忘本，还是要时时刻刻记得自己族群的歌谣，也希望借由比赛提供学生们发挥的舞台。透过这样的一个活动呢，能够认同自己的族语，同时呢，也在自己的学校的社团能够把它发挥。今年在个人组比赛当中有11位的各族群的学生参赛，团体组有5队参加，这让第一次主办的台北市原住民族教师协会表示很开心，未来会将扩大办南区或是东区，欢迎更多的年轻学子来报名，让孩子们不断传唱自己的歌。记者安算打给我台北市采访报道。